话，我讲的不好吗？没有，我要讲的重点其实不是你的才干的，是你那个生命、那个行为、那个情绪的管理。如果你这一方面有调整是很好，像德茂哥他是很稳重，但是我就是现在就是要好好的栽培德茂哥，因为他很稳重，但是一个困难就是不能读圣经，那个很大的困难，很重要的要读圣经，因为你跟人家讲的时候，你要拿圣经来讲。如果你眼睛都看不到，那很难。人家说你怎么这样说呢？你要放给人看嘛，你要一定的功夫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那原始你要在生命的当中、生活当中，真正来跟随耶稣，好不好？哦，明天11点那个黄老师会在这里，再来给你鼓励，因为有一些地方可能由黄老师来跟你分享是很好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们来看第二面，这里得救之后的第二面这边，我们来看第二页哈，第二页，OK， 来我们来念哈，念上面的1、2、3。你们得救是本乎恩，也因这信。这并不是出于自己，乃是上帝所赐的，也不是出于行为，免得有人自夸。我们原是他的工作，在基督耶稣里造成的。不要叫我们行善，就是上帝所预备叫我们行的。以弗所书2章8节到10节。知道这句圣经的意思是什么吗？我们会被拯救，本来每个人都要到地狱里面。通常每个人都爱去到地狱的所在。地狱是火湖，圣经是讲火湖，火湖就是讲咱人就是会按照阴间吗？刚刚离开世界是到阴间先，但是有一天主耶稣来审判我们的时候，如果名字没有在生命册上，就要叫上火湖。如果信耶稣的人先到乐园。然后呢，主耶稣基督再来的时候，我们就到西天上天。天堂比较是我们中国人的一个概念，对不对啊？圣经也有天上这样的一个意思。我们头用很简单的话说，天上，其实就是说跟主耶稣基督在一起。那你要知道，圣经的用词是将来我们是永远是在新天新地，因为人犯罪，人本来就要到火湖里面。但是耶稣拯救那些愿意悔改信耶稣的人，所以你一定要很留意到你有没有悔改，我一定要很留意到我有没有悔改。如果我没有悔改，我没有表达我真的信耶稣，因为信耶稣的意思是表示你要悔改。但是你是靠你的悔改上天堂，还是靠耶稣上天堂？靠耶稣可以跟上帝在一起。所以你被拯救是上帝的功劳还是你的功劳？上帝的功劳。上帝的功劳还是你的功劳？今日咱到上帝的是愈会厉害，佫是上帝，是因为上帝，佫是因为你，上帝嘛，对无？因为上帝，我人为派耶稣基督来这世界，为咱定义世界，对无？攞出来保护，叫咱人信靠主耶稣，主耶稣性命咱人所有的罪过，对无？所以咱人都爱信靠主耶稣，好不好啊？好。有主耶稣，咱就永远的性命。有主耶稣，咱来因为有水过的关系，咱到永远进火湖内面，对吧？在火湖当中，无法度、无办法，会当离开一个永远的一个审判，好无？咱人爱有主耶稣，咱就希望，好无？无主耶稣，咱就无希望，对吧？这是阿妈人讲的，这是圣经讲的。这边甲你讲，但都爱主耶稣。因为伊是唯一的上帝嘛，上帝不派伊，上帝咱人的上帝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嘛，圣父叫圣子耶稣基督为咱定十字架，迄无主耶稣，咱就无法度，对无 ？OK， 咱就来看这个圣经的话吼。伊讲咱人会当得救是因为上帝恩典，不是因为理想是主耶稣，对无？因是因为咱家己，对于咱家己因是有法度会当去提升。是因为上帝互咱人，不是因为咱人的行为真好，无咱人叫做哇我真厉害，其实你无厉害，咱都是上帝工会工作。耶稣基督来面做的，叫咱人爱做好事，表示是上帝来准备你做的，因为是上帝听你，上帝互你有永远的性命，对无？安尼你有永远的性命，咱安怎？
你使去真歹啊，来去拍人哦，就是应该做好来表示你真感恩上帝。一个对你一好人，你有感恩无？你爱感恩嘛？表示讲你是真正有来信靠耶稣，所以咱人爱感恩上。好，我们问第一个问题：我们有好行为才可以得救，是不是？是。你是靠你的行为得救吗？不是。所以答案是还是非？非。德茂哥，你明白吗？明白。我们一方面要知道，不是靠自己的好行为。即有问题在你问到吼，你是用你家己好的、做的物件来去到上帝无？是无？你是行为你做到真好，上帝好你互你欢喜，是无？并是，因为你欢喜人受你有信靠耶稣。但是如果我不是爱真好的行为，其实重点是我不有信仰所。啊，无人我是靠家己的行为，去靠耶稣，你是靠耶稣，去靠行为。应该爱靠神，靠耶稣。因为耶稣有第一件事情啊，你明白意思无？我真明白讲悔改重要，但是还是行为好得救。因为耶稣有第一件事情来。如果安怎会当时安尼意思呢？因为真正要靠行为，要做到几分呢？100分，爱无做过错下来无对的代志，袂使做过。不甲我都有做过，咱无法度用咱的行为去替代，你明白啊？因为真正用行为，你甲我无法度，全世界人无法度，因为咱人拢总有做过歹事，对吧？主耶稣为咱定十字架，流流出宝血，叫做咱人真正信耶稣有永远性。但是安怎会使你有真正信耶稣，你有行为有改变？但是是讲你有是完全了，你是完全了，是你有悔改，你明白啊？啊对无？你有时做对，有时做袂对，有时做对，有时做袂对，安尼较无。所以你用你家己的行为，你是无法度，永远都无法度的，你明白啊？所以咱人是用好行为来得到得救呢？是靠谁得救？好，主耶稣。志成哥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我再重复一次，你是靠谁得救？靠谁？好，主耶稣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靠主耶稣得救，但靠主耶稣得救，对不对啊？你的行为如果要求你的行为得救的话，你的行为要从来没有做错，要做100%，有可能吗？有可能。所以我们每个人都要靠谁才能够得救？靠耶稣才能得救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这样志成哥，你可以不可以赞成？我们是要好行为才可以得救吗？还是要信耶稣？信耶稣嘛，对吧？你明白吧 ？OK， 所以我们的答案这个是非。他说好行为这是错的，我们没有办法靠好行为得救的，我们要靠谁呀？我们要靠主耶稣，好吧？所以答案是非。对。非的答案是非了。还有一个所以答案是非。答案是非。哇，圆圈。我去。可以。不是很准，好，在这里。没公平。好吧 ，OK， 好。来，我们来看第二题。永生是上帝借着耶稣基督百般赐给我们的吗？啊，是吗？是。咱人基督教的信仰是讲，咱来单单信靠耶稣嘛，才能达到永远的信仰。你明白啊？基督教是讲，基督教的圣经是讲，咱靠耶稣基督，咱能够有永远的信仰。我们需要靠耶稣基督，我们才有永远的信仰。这是圣经的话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明白。没有办法靠自己，好不好？好。好不好？是吗？好吗？要信耶稣。好，然后放掉。慢慢来哦，好不好？陆陆续续来，都要专心，好不好？大家没得再来，好不好？这边我们现在要受洗的人，好，你们每一天晚上都来，好不好？好。而且来要是来上课了，不是来玩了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明天晚上要不要来？要，我明天也放假。放假来，我们就早一点来。好。早一点，好不好？好。那我们就可以有比较长的时间给你上课，会上比较丰富。
好不好？啊，观传道，感谢上帝，你们都很喜欢来上课哈。对呀，赞美主耶稣。那以后我们跟传道说，哇，我们的弟兄姊妹都很渴慕真理，都很希望上课，对不对啊？啊，没有饼干也是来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要信耶稣，不是要吃饼干，对，这个很好啊对。哇，挺清新哦，很诚心哦，对吧？啊，你看那个坤宇不但不跟我讨饼干，还请我把饼干吃了，这样就是很进步了。请他出我。啊，你看他不跟我讨，还请我吃，这个就表示说他是很诚心。我在学校好像有一些同学好像不喜欢我。我们每一个人哈都会有被人家不喜欢的，连耶稣这么好，有没有人不喜欢他？而且不喜欢那个地步，要把他杀死掉。没当啊！我们知道，所以你每一次不喜欢，被人不喜欢，你就不要以为只有全世界你就被喜欢，还有谁不被喜欢？哪知啊？耶稣也不被喜欢，但是耶稣不被喜欢，是因为耶稣做错了没有？没有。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觉得你没有做错，别人不喜欢你，你也不要当做并不理。如果你要求全部人都喜欢你的话，你对自己没有合理的要求，你有什么意思吗？你要求自己太高了，这个就是错误的要求。我们要求自己要求到一个合理的，就是说 OK， 我做错 OK， 人家不喜欢我，这个我自己要检讨。但是我没有做错。如果我只喜欢高的人，你比较矮，我就不喜欢你，那不关你的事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这完全不是你的事。所以你要知道说，耶稣爱我们，对不对？而且还会有人就走太慢，还会有人在背后骂。这样你就可以跟老师说了，或者或者我还没有跟老师说以前，你就是有时候也需要一些的忍耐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一些的忍耐，就是说人家骂我们，我们就忍耐。盛南哥对不对？盛南哥累了啊。继续吧。好，我们很快的就要结束了哈。我们看第3题，得救之后人可以放胆犯罪，不用好行为吗？教你别忘。第2题的答案是是哈，我们是靠耶稣。那志成哥也来写是，我们是靠耶稣基督得到永远的生命，白白是不是给我们的？对。这样，教你不要后面这边这2下都把教起来。忍耐了哈。现在我看新差你就越来越专心了。对啦，你可以专心的啦，你只是有时候喜欢玩啦。是我教的是啦，我是讲你不是在真专心，就是讲我有时就是爱甲你讲一下，讲你专心，好不好？感谢上帝啦。你会经来这边上课啊？会欢喜无？感谢。呀，无凉他就过变无凉。什么意思？你讲无凉他就过。你讲无聊啦。在家里比较无聊，来这边上就比较快乐了啊。这叫无凉这边较有发动。感谢上帝啦，情况哈 ，OK， 那就可以来。第3题，得救以后人可以放胆犯罪，不用有好行为，是吗？不是。不是，我们来勾，不是。就是你信了耶稣，非，就是你信了耶稣之后，不是说你可以乱来，对不对？而是上帝在你里面工作，希望你能够悔改。虽然你不是靠好行为得救，但是你要有悔改的生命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第4题。上帝不仅将永生赐给我们，一起来念，也赐我们新的生命。他借耶稣基督叫我们成为新造的人，得着力量行各样的善事，是还是非？是。好，是。好，是。志成哥可以吗？上帝不但要给我们新的生命，而且要我们借着耶稣基督叫我们成为新造人，还有得着力量去行各种好的事情，对不对啊？对。好，我们来看成长的锦囊。得过收窄单来看，情景记是吗？对。得救是本乎恩，一起来念，得救是本乎恩，也因着信。还没有放一面，在前面搞。来，我们看后面这边地方，这个做一个总结啊。情景记得救是本乎恩，也因着信，绝不是靠行为。但蒙恩得救的人要以好行为去报答，见证去荣耀上帝。不过要有以所蒙的恩象征的好行为，
也是全靠上帝借着圣经和圣灵的什么帮助。这四个你被阿咪死了，所以那这道引往性呢是上帝帮助，也因为上次主要说，啊，你上帝帮助我们信仰上帝，你按照来靠上帝帮助，上帝用圣经圣灵来叫你按照有好的行为，好不好啊？真的，你明白啊？所以咱大家爱谈。爱有信心，信灵就是你信靠耶稣，信灵就变做行中，信灵就会感动你发信。上尾一句，咱来读，下尾一句回来。我为主被囚的劝你们，1、2、3。我为主被囚的劝你们，既然蒙召行事为人，就当与蒙召的相称。以弗所书4:3节，这里说，如果你是真的信耶稣的。你是神的儿女，你的行为就要跟上帝的儿女一样。我问你啦，总统，他是总统，所以他讲话要不要很小心？要不要？他思维要不要很小心？总统的孩子要不要很小心？要。你现在是上帝的儿女，上帝有没有比总统更大？有。这样你要不要小心？要。你是上帝的公主王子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怎么样？你们一定要靠上帝的帮助，好不好？所以你知道你的身份很尊贵吗？所以当别人看不起我们的时候，你自己要不要看得起别人？要。如果你看得起自己呢，别人看不起你，你还是可以的，懂吗？最可怜是你连自己都看不起，最可怜。所以你要看得起自己。你信耶稣了，你知道你是谁的儿女吗？上帝的儿女。上帝的儿女。虽然我们有一些过去，可能我们自己不开心。有一些事情我们会很难过，我们的背景、我们的家庭、我们的记忆、我们的失败、我们的错误，我们很难过。但是已经过去了没有？过去了。过去了。你让那个痛成为你以后不敢乱来的一个基础，可以吗？可以。但是呢，你让自己有一个新的开始。可以。忘记背后的意思是说，不要一直停留在背后，要一个迈向新的。然后呢，过去的失败要成为你今天的一个提醒，对不对？关传道很注意自己在做这个教育的工作，因为关传道担心把教育做得不好，所以很用心的去经营每次的聚会。有没有发现我们的周报，我们一个礼拜，像上礼拜我们32个小组，191个人参加，对不对？我们崇拜，感谢上帝，在刚过去的礼拜天，我们多少个人做礼拜啊？58个人做礼拜，对不对啊？那58位。4堂的崇拜，我向上帝求60个人嘛，上帝给58。上礼拜我向上帝求50嘛，49人崇拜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求这个礼拜要有多少个人呢？70个人，对不对？那我平常就不要很关心大家，要很用心的叫大家来认识耶稣啊，这样他礼拜天才会来做礼拜嘛，对不对？对。也应该更重要的是说，我希望他信耶稣，做礼拜只是一个表达。明白是吗？如果连礼拜都不想来做，你觉得他有没有真的要信耶稣呢？没有。所以呢，各位亲爱的朋友，我们也要努力的去带领，好不好？好。你有没有什么同学？你有没有什么家人？赶快打电话叫他来信耶稣，好。好。可以录个爸妈可以来做一百哦。要不要？你可以邀请，对不对？你自己要信耶稣。那德茂哥，你有没有联络你的外甥？有。叫他来教会。啊。有空会来啊。安排了，你要可能要去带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去带啊？所以我的意思说，我们就是要成为传福音。那你最少可以跟谁邀请呢？跟你现在跟你住一起的朋友，跟他邀请，你们邀请就很有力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是吗？有没有可以邀请？你还可以邀请谁？医美。你可以慢慢关心他，关心，为他祷告，然后把他带来，对不对？志成哥，对不对？德茂哥，对不对？圣南阿贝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最后祷告。好。轮流祷告。轮流祷告。对，我要你们学祷告。请求你都祷告。亲爱的弟兄，感谢你帮助我了解圣经的价值，帮助我，导我，感谢主，
感谢主，奉靠耶稣的名，我不想说的你，阿门。阿门。 OK，谁可以祷告？德茂哥。感谢上帝，使我有今个机会，非常的欢喜，佮互我有真济，我常常教我想得高兴。希望在在这30个月当中，能够多学习一点。希望将来的长大会认得说，我很认真学习。感谢，过来就我了。奉靠耶稣。耶稣基督，阿门。换我祷告。好。感谢现在的天父，感谢你今天让我在这边遇到，让我更加的认识上帝耶稣基督，让我全心全意的信靠你，让我心里感到非常的平安喜乐，然后可以忘记很多以前比较难过的事情，都得到你的抚慰我的事情。感谢上帝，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阿门。阿门。所以你要祷告是吗？你来祈祷，你要祈祷会好。请爱天父，各位甲你讲话，然后奉靠耶稣的名。好，你起好。有蛋无？有法度无？有法度好。来，志成哥，志成哥也学习好不好？有法度哈。爸爸来，好，来，我们做最后的祷告，我一同祷告。天父，你爱每一个我们。无论是新昌弟兄、德茂弟兄，无论是昆颖，无论是圣兰，无论是志成弟兄，你都赐福他们，还有原始姊妹。主啊，你赐恩，让我们所有真心信靠你的人都能接受很好的栽培，让我们不是糊里糊涂，而是真实跟随耶稣基督的人。感谢你，也求你来赐福保守我们夜间的时间，奉耶稣的名祷告。阿门。那我们等一下，我们是拍个照。拍完照之后，如果你们想留下来聊一下天，那再回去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拍个照先啊。我先去上厕所。我而家特別搞一個嘅，一個不要半本，那个不要半本，应该可以。